敢苟同，搬来这么惨，铁定作弊了。你敢这么说，铁定想要被打了吧。事情是这样的，这不是迷你世界八周年吗？各大主播都在宣传迷你世界的师徒系统，我上线一看，嘿，还真是。在之前我发现，想要在迷你世界当个师傅，还需要通过名师试炼呢。于是我二话不说就开启了地图，今天就给你们说说我是怎么通关的，以此为证，可不能被小粉丝看不起。首先第一关是跑酷，需要我们在4分钟的时间内通过终点，官方还给他取了个好听的名字，叫做飞檐走壁。4分钟，这不就是极限跑酷吗？不过第一关的一段跳还是挺简单的，就是重力有那么一点点小，可能是为了方便我们待会儿二段跳。用手机操作的小伙伴可以按住潜行，避免失误。到了二段跳这里，它其实比以前的二段跳简单了很多，只要蹭墙跳一下就能过去。紧接着马上就到了三段跳，我以前三段跳的水平是不太行，不过多跳几次还是能上去的。三段跳无非就是在二段跳的基础上再转向另一边蹭墙跳，反正我也不知道为啥稀里糊涂就上来了。完成了三段跳之后，我这边的时间还剩143秒，接下来到了跳跃水立方。这个水立方好像挺简单的，缝隙够大，只要你瞄准好位置，根据我的这个路线很容易就能到达终点，一把通过。下一关是穿越仙人掌迷宫，这个迷宫我刚进去的时候确实被扎成仙人球了，第二次我就学乖了。咱们把中间这个十字标定位在通道中间，然后按住潜行慢慢走，根本不会被扎到。而且很明显，这个迷宫需要我们先走到中间这个圆台上，再通过圆台的另一边走出仙人掌迷宫。如果你们不太熟悉的，也可以跟着我的路线走，时间肯定是够的。下一关是使用小布丁穿越岩浆，研究了半天，原来这小布丁就像是老版本迷你世界的易碎的云朵方块。嘎了一次之后，我终于搞明白了，原来是要用小布丁垫脚穿过自己制作的岩浆池。反正这一关咱们求的就是一个不要心急，大胆放方块，一步步不就过来了吗？紧接着下一关是穿越地刺，这地刺简直跟仙人掌一样，一扎一准。被扎了好几次之后，我终于掌握了技巧，像我一样倾斜着通过地刺，会减少被刺的风险，更容易通关。在倒计时只剩19秒的时候，终于过来了，没想到居然被我挑战成功了。接下来到第二关，第二关要挑战的是狙击，需要我们坚持4个回合，使用各种武器击败所有怪物就能通关。这一关的名字叫做过关斩将。第一关给的武器是牛仔左轮，其实刚开始我也不知道这关的子弹是有限制的，所以胡乱攻击导致野人过线，挑战失败。但是第二次我就知道了，在通过这一关的时候，我们必须弹无虚发，因为系统只给了你1颗多余的子弹，也就是说只允许1次失误，所以后面我在闯关的时候就非常珍惜子弹了，保证每颗子弹都能精准击败怪物。同样第二关的冲锋枪也是1颗子弹1个怪物，绝不浪费，先打掉2排怪物，再攻击最后一排怪物和剩余的，用这样的方式更不容易出现误差。如果你是从前往后1排排打怪物，枪就需要不停地调整位置，很容易瞄准失误。第三关是使用重机枪击败所有的怪物，这一关就需要先击败前2排的怪物，因为这关的子弹是无限的，我们必须在他们过线之前把他们全部击败。这一关的难点就在于速度要快，而且重机枪有后坐力，需要时不时调整一下准心。最后一关是使用狙击枪，这个就不用我说了吧，狙击枪只要把8倍镜开好，随你怎么秒，这太简单了。虽然简单，但是也不能掉以轻心，别忘了地上的蝎子也是需要打败的，而且这关的子弹也是无限的，随你怎么打。终于来到了第三个考验，解密，需要在2分钟内找到隐藏在房间中的10个道具。这一关真的没有任何技巧，全是感情，粉丝说我作弊，这怎么可能呢？解密这关每个人甚至每一次重新挑战要找的道具都不一样，左边的物品栏会不停的刷新，需要你了解每种物品的名字和它的摆放位置才能找到，只要你玩的次数够多够熟悉，就一定能通关。我也数不清我这是第几次挑战才挑战成功，结果通过名师试炼之后还只能收取1名徒弟，所以说想要当个师傅，哎，真挺难的。怎么样，我都可以通过的试炼，这回你们是不是也可以相信自己不用作弊就能成为名师？